嗯，好的。那这样子。地下室我们要干嘛？三星，爬不上去。你要走哪里去？雪道已经对你而言不够。
算油好了，我们的流速多小时就，它的应该更贵。我们的流速多小时应该也没办法消耗。有时候没有特殊，因为它要卖的话就是这个季的，那这个季就这样而已、啊。不错，太行了，是不错吧？应该是。前面有个十字，但是这一段不算嘛？那里放了线，这里放了防撞柱，就表示这里是可以滑的。真的吗？下面有线表示那边以下不能滑。这右边是个黑啊，但是我刚看到有了那个，好馒头，颠的不得了。我有看到，这里的雪没有很多啊。对，就是我上次那个有人下的地方，我听他的声音很刮，啪的声音，有听到？嗯，那这里这是高级班吗？对啊，这是练馒头，碰到馒头的时候顿一下，趁机转弯。硬碰硬的不好玩，对啊，就膝盖会很痛。
哦，好啊，要帮你拍照吗？好。一二三，拍直的。一二三，哎，按错了，怎么会这样？等一下，一二三，一二三。不错，我乱拍一通哦。我好冷啊！这样可以吗？可以啊。啊，但是你在上面，我是会腿很短。跟着你，你的脚还好吗？哦，看得出来啊！还是左边好，右边黑。左边黑。啊？左边黑。对啊，那你看一下好了。哦。但是我觉得有点硬，宽度还 OK， 就这样而已。好像很硬，就是会有咔咔声。走吧，我先好了。好。这些人滑的方向，我是刚刚是滑这些人滑的方向。嗯，他故意走右边，就变成要坐另外一个缆车。嗯，其实也没差哈。我随便啊。故意滑不同的路啊。哪一条是走右？坐另外一个缆车。右边是另外一个缆车。
真的。而且因为两人没有变速的话，它是没办法。那不是这样换啊？那就是两人。
吗？通木框。嘿，没有讲说去哪里。嗯，但是那里好像有，那里有啊，右边那边、啊。右边就是我们滑过的地方。对。那我们就走左边吧。然后去哪里？通了。哦，小心点震动。刚刚走过那，所以就是转向。然后前面那个牌子位置要慢下来，就接上去。哦，好、嗯，我认错了。那最后你想记得我那个要转的地方吗？你不要这时候给我停下来。扣布阿里会有馒头，是哦，又很硬，你要试试看吗？才700公尺而已，而已。你说反正最后也可以下去，应该下去啊、嗯。好吧，要看什么东西？是这里开始就是了。我看，好像就是不平的路哎、欸。要去看看吗？可以啊，这个我们可以玩的、啊。看起来只有红线的。是吗？真的、啊。人家先、啊，人家先啊！你没有看我的人哦、喔。你要先还是我先？
你是怕我会怎样？缆车上去吗？坐这个缆车吗？好像没坐过这个。嗯。啊，这个。这很像一点点可以跳跳跳哎。
跳跳兔哦，它会点点跳跳跳。找的时候快跟慢对他们来讲没有差别啊。哦，对啊，是啊。那为什么下面奥林帕斯区就那个都很慢？奥林匹克吧。嗯，奥林匹克。奥林帕斯。我脚是相机的。哦，奥林帕斯啊。缆车站好像很吓人。哎，我们这是要坐那个、啊？那，这里还可以翻吗？我没有发现现在看得到观览车。对啊，为什么刚看不到？刚有看到，我刚叫你停下来在那个黑线看是不是。有啊有啊有啊，但是我是说，刚刚爬到哪边？我们在爬哪边？在山的背后，所以看不到。哦。拍一张。拍一张，好吧。现在海很多呢。好吧，再拍一下，不要讲话啊、哦。
我一下，我姐好像有传什么给我，看一下啊、哦。啊，哈哈哈，是。我看时间。就是要不要去奥林帕斯总店，奥林匹克总店，2:22，还有1小时多。Okay. 你说有没有滑完？就是有没有忘记看吗？嗯，就忘记看。好，就坐这个盖子上去，好不好？好、嗯。那、啊、我说这个好像很陡。这好像很陡、嗯、怎么这里好像又很陡？坐上来之后，就说啊。
这条我们开啊，这边走，这整个线男女回转，所以大松雪是这一个，我们是女子大回转还是男女回转？应该这个，因为是绿线到一半，你就说要不要来这边玩？对，这里是风景最好的，女子大回转。哦，女子大回转就是有一个说，你可以逃跑的那个逃跑，对。然后我们就沿着红色来了。对，下半节啊，还要我就想要看一看那下半节，我们也没滑什么啊。下半节，下半节就是回来的路。缆车线真的弯来弯去啊，好了，是一直线。然后他说有个绿线，嘟嘟嘟嘟嘟下来，白滑。白滑滑过，我们为了上，为了进缆车站，我们坐过这个上来过。嗯、然后我们这个坐过，因为右边的圣火台，我们坐过这个，为了上圣火台。嗯、那这是圣火台旁边。难道是这个黑线吗？黑的跟红的都没滑过。对啊，所以我们目前这一区没来过，这一区都来过了，所以我们都来过了。嗯、所以要去那个。逃跑之路旁边的女子大回转，我不知道那边。不过刚刚的那个黑线其实雪很松，最左边有整块松雪区，但是有点小。哦，这个是我们不要来的，是吧？很硬的。对，那个就是什么咖啡，有首屈一指的咖啡。刚是男女子吗？刚是男女。男女，所以就是逃跑之路走靠左侧，就是另外一个大回转。好，去看看。逃跑之路就是那个，等一下红线往前进，左边那个红线。接下来就会接到逃跑之路。嗯。
え、站着有点跳，雪的感觉，有鞋子有绑附紧的问题什么的吗？也没有啊。哦，啊，这还好哎。上半部可能过了那条线，下半部也是很陡呀。有可能。他应该这样眼睛看觉得很陡啊，你这样往上看怎么很陡？眼睛看不觉得很陡吗？等他走了吧，人家是持续型的，我们比较不行。用了这个方法慢下来的，嗯，对啊，要在它是不是我刚从那边过来的，然后渐渐的把这个分隔线阻隔开。我懂了，我懂了，我懂了。他等到右边缆车不想放，他就会把这条路线去，右边缆车分开。
边播哈。对。然后左边好像有人会那样子，那还可以去右边的。对。对。所以我们走左边吧。啊？我们再怎么滑都会去右边啊。
因为前面有个明显的下坡，我可以停在这一带。哦，雪墙哎，那个地好干净。刚上来的话，就是看下面。时间会脱掉，我有一点想上厕所。为什么他动作慢？他没有变速。啊，刚才我都滑到嘛。好，这两个是游客吧？拿着相机，两个一起拿相机是要拍什么？不知道。还是拍小孩？这里在上课，拍别人上课。确实是超缓教学坡，超缓。这火台好没气势哦，真的很像一个缆车站。鸟头？什么鸟头？往右看的鸟头。是哦，那我比较像长颈鹿。而且它那个四台一起动的那种。关掉两台。对啊，我们等一下要靠那个拉上去。最后一班能赶到那个就算 OK。没有那个就有一个小北兰的方法。嗯。但是他的巴士好像也在上面，所以没救。
小北岸的方法就是从那里坐巴士上去上面再滑下来。但是要能坐到巴士，那我们基本上就可以回到车上。但是我最后还是也不能回到车上，我想尿尿。对啊，没有，回到车上之前那个森塔就可以尿尿了。中文教学是那个人吗？跪着的那个人。没有，是站着的那一个人在教学。是啊，就要用两只手这样，然后就可以转半人，他在教。哎，这是一对一耶。好，他说这样就可以这样了。教练很快速的就绕跑了，他还在心里做。做那个调试，转下个半圆。喂，身体往上，上半身有往后顶抗的感觉。这个没有比较没顶抗，但是。要慢慢的讲，看对方能不能听进去。那都错过架的东西。这样子是休息，可以那么高。嗯。然后上面其实是压过的，现在是滑的，滑软的。早上的话是一条条吧。嗯。膝盖就重伤，好痛！就掐一下，那个速度不行，于是就掐。お疲れ様でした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はい。はい、どうぞ。起不来，太低了。右边是比较好，都一样，再拍一张。而且他这样围起来，我就会觉得没有我横向减速的地方。哎呦，好像是很馒头哎、欸，就是全都是馒头。是哦。右边呢？先滑右边，右边比较平。我应该拍这个牌子的，他应该是要让我拍这个牌子啊。
上厕所的，有吗？你觉得他会不会有上厕所的？他会不会有上厕所的？上厕所的。好啊，算了。准备哭？你说那里吗？好像没有哈。准备哭？很小节。好，走吧。那现在几点了？现在在2:50。去着要去尿尿的地方，然后差不多也就是收工的时间。哪有，别这样子啦。没有，我不是抱怨，我的意思是说，我们现在就算是全力以尿尿为目标，拉的那个次数刚刚好，刚刚好就跟回到终点一样。怎么可能？太早了吧？早一点没关系啊。太早了，所以你脚会不会痛？你想要收工吗？好，我可以再忍一下，有一点想就回去，回到那里就可以收了。太早了吧，兼职滑四小时还那么少。啊，是哦。但是让脚休息啊。换你啦。对啊，我脚震到不想用力了。那刚这个很用力啊。刚那个还好，就是他那里就是刮冰声一大，然后逃去软的地方之后，两个弯下面就不倒了。不然滑这一道，这道没话说。好，那又怎么来的？从右边下。可以哦。那这样就变成这一道要多做一次。为什么割三道？怎么割三道？就是刚那个坡为什么要隔三道？不知道。隔出来感觉是增加难度。变很窄。对啊，那个大回转就管它了，硬切。别的教练课，看听他在讲什么的。这是在教小转，中高阶课。强调。屁股不能太后面吗？他说腰不知道怎样，可惜就是腰啊，只好腰再说。就是在那边微调腰的位置，真是。太阳。
那个怎么很像是元宵货车啊？你说黄色的？难道我们不对啊？方向不对。那个在哪里？观览车在哪里？奇怪，观览车不是在一个很奇怪的位置吗？理论上，元宵飞车要跟观览车在同位置。这里，这里在干嘛？他拿着一个。看屏啊。没有啊，不知道啊。我在看。其实这好像不是真的馒头，这是双铁丝。刚我们觉得那上面疑似馒头，有啊，不是疑似，真的有。而且一家。注河流注意。是切到那而已啊。嗯。啊，那就好一点。嗯？教练在讲什么？教练在讲压钢片。我压不到。接下来就是钢边横着这样。嗯，继续啊。
这个还是帮你拉。不要重太重啊。这个有，这个也没有变速。他都帮你拉一下，这样轻轻的。而且你想想看，也没有什么三小时见。说什么三小时见？就是说，哦，那就觉得只用到多少不划算，哦，也没有这种事。四小时可以了，已经比一日见便宜了。终于有对讲机的声音。每一个都要先讲解，讲完之后，巴士都把爸放下，我在想。哦，你说后面有翘下来，他们都有到。啊，接着偷看前面这个右边这个班，这个班是小早班，然后左边那个班是钢针班。嗯。教练滑得好不顺哦。边翻，它的速度没有到，所以它比较接近摩擦。它速度没有出来，就开始想试着这样翻。它一直往上爬一点，它要出发了。小短班，对啊，好，这个钢边班，速度出来以后，有还有两，一半摩擦一半钢边。如果上半身太朝山上的话，朝的越重，摩擦越多，钢边越少。虽然角度有跳起来，但是因为。那个没有一个重心去压住那个板，所以没办法让轨道航行。这个是熊脚印吗？哼，瘦瘦长长。对啊，不是人脚印啊。等一下不会碰到什么山坡啊。没有，这里不会有山猪的，但是看到是真的。这边有鹿鹿。刚刚那个下来的绿线，你有看到鹿招牌吗？没有看到鹿的，有熊猫，有什么的。有啊，有小鹿妹在这边。爸还不要放下来啊，这一个他说那里才放下来啊。哎呀，安生爸哦，别多不打算，对，要跑回去。嗯，也紧张。
站在旁边拍一张过吗？好像有，又好像没有，好像有吧？有吗？你去吧，你去吧。好。这个很漂亮的。哦，一拿下来就是的。虽然没有风，但是要不要帮你拍？不用，一直在等后面那个走掉。这个不用吗？啊、要不要帮你？啊，好、啊。有去过，所有车都是用同样的方法下来。你们说这里就有观览车？对啊，我们为什么没有去过这里？好、哦，我们都有坐了一个缆车、嗯，我们都有坐了一个。啊，停车，我忘了它里面有厕所符号。哦，找到观览车了。对啊，奇怪。原来如此啊。哦，而且这个也没坐。哎，很好，那就